大家好，今天是2023年2月6号。昨天比特币是如期压回，再来跟大家聊一下为什么早在3天之前这一根 K 线出来的时候，视频也是提醒朋友们不要再去做追加比特币的动作，有可能会进行一个中线的调整，甚至下一次多方的买点是在破这个矩形的位置，或者是下方一个矩形空间满足位，才有可能是整个中线埋伏潜伏的点位。其实主要的一个原因就是3天之前跟大家讲的，这个美元指数当时2根 K 线出来的时候，看到一个插入线的多方形态，有可能它这个位置就是一个中线的转折啊。行情走到今天其实已经不重要，既然看美元指数是在反弹，那比特币其实最近就减少操作。当然我个人 15K 16K 多单目前还是选择继续报，或者是等下再来跟大家聊一下这个高位，再来复习一下当时是有哪一些败象啊，以及狗狗币昨天晚上看你有没有时间啊，程序是给了一笔多单的信号，是在 0.0915， 类似上一次这个位置的多单信号是在 0.08568。 我的观点是有对你也尽量给我短一点啊，上次是在这个位置给了一笔多单的建议，也是有利润，然后昨天晚上是在这个位置，早上也是有一个反弹的高位啊，你要平的话24小时之内30分钟尽量有做对给我平掉，甚至要全部平啊。如果要留的话，你有利润的情况下留一半设在自己的一个成本位置，晚上的话睡觉也相对比较安心一点啊。那等下来跟大家聊一下这一些币种的形态啊，包括柴犬币，昨天也是有跟大家讲高档不要追了，上方这个位置是有一点压力区啊，大约是在 0.40016 附近，尽量先看整理吧。复盘之前可以订我们的 YouTube， 也可以用我们邀请链接注册，或者加入我们 Discord 社群，上面有程序交易的买卖信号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比特币啊，3天之前为什么在这个高位建议朋友们不要去追加比特币？其实主要的一个原因就是看到一个现象，量能是放出来，因为整理区间一直在整理，有时候会缩量，但是在这个高档位置冲高，它放大量，价格却不涨，那说明有可能追高的人是被套在这个位置。除了这一点，还有重要的一点就是一直在跟大家提的，美元指数整个周线我看到的一个现象，当时144的高点，建议朋友们在这个位置美元指数是非常的高，你不要再去看空比特币，因为美元指数整个周线里面，我们可以观察一下05年的这个低点，还有06年的这个低点连起来的一条周线倾斜的压力线，它是在09年08年2个高点位置压力过不去，后面是最终下来，后续是在这一个位置15年的高点压力也过不去下来，然后下一次是在16年的这个高位压力过不去下来，所以22年的这个高位既然有猜对这个位置，也是建议朋友们比特币跌下去一定要去抄底啊，15K 抄底的多单，我个人选择还是继续报。但是整个中线，就前几天是有跟大家看到一个现象，周线里面它是连续收十字星，当时的一个判断也是看到美元指数在收十字星，甚至价格在跌的时候，它 KD 指标是并没有死叉啊，所以也是判断有可能整个短线或者是中线它会有一个反弹。那现在已经上来了，这2天也是跟大家讲，美元指数在周线里面既然看到一个多方的吞没收盘，我的观点是不排除有可能会类似这个位置啊，这个位置会有一个中线的反弹，反弹以后，但是整个中长线我的观点还是一样，它是一个空方的趋势。那除了这2个迹象，还有一个观点想跟大家聊，也就是4个小时当时在这个位置收盘的时候是有跟大家讲到一个观点，这边是有一个空方的倒过来的一个塔形啊，现在加上整个走势也可以明显的观察一下，它是缩量，缩量说明什么？也是说明目前是没有买盘在推升这个比特币啊，它目前不是在进攻，只是在进行一个中线的整理。那我们要把均线加上去来观察一下，也是跟大家讲了有一段时间，10天的成本现在已经不重要啊，它现在是被动来跌破啊。其实我的观点就是被动啊，因为目前整个10天的成本都是在这个区间，只是有高点一直背离，这边算是背离了1次啊，2次，可能最多就2次。然后现在还有一个观点是，有可能这一次连20 MA 都要跌破，它有可能也是被动的在跌破，主要是这个区间还是在箱体震荡，你如果要做的话，
短线要不要做？我前面是有跟大家讲的一个观点，如果它这个矩形破位的位置，有可能这个高点是$21,500有一个支撑区，还有一个位置就是看这一个下方一个矩形。矩形在下方一个矩形，有可能是在$20,800，也是一个很重要的潜伏位。那另外还有一个买点的位置，也是跟大家讲，如果我们从15000的低点，你拉到这个最高点，整理的黄金比例0.382，是在20,900点附近啊。这个位置其实就是这整个区间是很重要的一个整理片区。然后超短线上，这2天也是有跟大家讲过一个短线的买点，就是去观察一下它破4个小时布林线下轨的位置啊，可以观察一下。其实凌晨的时候，或者是今天早上也是有破了一次下轨，都有反弹的高点啊，就是看个人有没有这种兴趣。你如果要做超短线，我的观点是，破的话你有高点就给我平掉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狗狗币啊，狗狗币目前还是一个上升的通道，只是昨天这根 K 线相对有一点不太漂亮啊，它是一根空方的吞噬，但是它其实还是在整个通道里面，只是最近短线期货你如果要操作真的不好操作，因为我当时前面在这个低档也是有搞了一笔多单，没有守住啊，最终是止盈掉。那现在我的观点是，朋友们如果有在看我30分钟的程序，我的观点是这样子啊，昨天是在这个位置还是这个位置，好像是在这个位置给的话有高点，其实你尽量短一点啊，因为毕竟是30分钟，相对有一点短。而且我最近的视频一直在判断比特币有可能会回调，那我的观点就是有压回来的多单要看整个大盘，再配合趋势在4个小时里面，它其实也是一个上升的趋势，但是这个位置也是有一点跌破。那如果再配合日线的趋势是还没有破，那我的观点是30分钟你尽量要短一点啊，就是有这种高点，或者是等到今天早上，你如果在这个位置开的多单，反手位设1%没有破，那你在这个位置今天早上这几个位置都可以平掉一半，留一半在成本的位置，看要不要平啊。不然的话，我的观点你就给我全部平掉。至于整个中线的买点还是一样，尽量观察一下20MA， 因为狗狗币最近是很怪啊，就是涨上去就压回来，然后涨上去又压回来，涨上去又压回来，而且不断的收上影线、下影线、上影线、下影线。我估计就是整个主力在不断的，反正洗散户吧，洗到很多散户期货没有耐心的，然后下一步有没有可能会上去，或者是他有没有可能会挖一个坑？因为目前的60天的成本还在这个位置，还有几天，1根、2根、3根、4根、5根、6根、7根，有可能8天左右啊，时间还要延长啊。包括这个以太坊短线，我估计有可能也会被动来跌破这个20MA，因为毕竟在这个位置也是举行震荡了有20多天了。你尽量看区间震荡为主，不排除它还有没有可能破20MA，压回到这个1500的位置啊。最后还是一样，可以点我们的 YouTube。